展大台语演唱将，诠释出台语全新风貌。你们俩年纪那么小，然后把台语歌唱得这么好，这其实已经走出以前传统台语歌那种悲情的路线，它是一个新台语的诠释，所以我觉得真的非常不容易。谢谢你们把台语歌诠释得这么好。